气象署持续针对今年第3号台风凯米发布海上、陆上台风警报。目前这个台风的暴风圈已经开始进入台湾的陆地，并且开始涵盖到台湾邻近的各海域。我们要提醒台湾、澎湖、马祖以及在台湾邻近海域的朋友们要注意防台的准备，航行及作业船只也要严加戒备。我们先来看一下目前台风的最新的位置哦。那从目前的最新位置，在今天早上8点，台风已经来到了宜兰东南东方大概210公里的海面上。这个台风未来会逐渐的朝向西北西的方向，逐渐往台湾东北部的陆地前进。我们预计大概在今天的深夜这一段时间，台风的中心就有机会从宜兰或花莲附近登陆。那随后经过台湾北部陆地，在明天清晨到上午进入台湾海峡北部。这一段时间将是台风对台湾影响最为剧烈的时候。我们要特别提醒，随着台风逐渐的接近，在沿海东海岸的浮标，我们已经看到了5米高左右的浪。那其他的在东半部的沿海，包括恒春半岛等等，浪高也都有来到2米以上的浪高啊，风浪是逐步的在增强。我们预计今天有些海岸可能会侦测到6米左右的浪高。另外，在风力的部分也是明显的加强，除了兰屿站有出现11级的阵风，澎嘉有出现10级的阵风之外，其实包括在中部以北以及东半部的沿岸，在今天早上都普遍已经出现了7到9级的强阵风。我们要特别提醒，随着台风逐步的接近啊，风力上会明显的再增强啊。那我们来看到是风力预报的部分啊，这个是今天早上这一段到中午之间的风力预报。其实各沿海都已经有机会出现8到9级的阵风了。那当中包括了离台风比较近的台东、绿岛、兰屿、恒春，以及台湾海峡上面的澎湖，可能会有9到10级甚至以上的强阵风出现。到了今天下午，这个风力会进一步的再增强，几乎各县市的阵风最大阵风都有机会来到10到11级。那包括内陆的县市嘉义、台北跟南投，风力也会逐步的增强到8到9级。这一段时间要特别提醒是，随着台风逐渐的往宜兰跟花莲附近接近，在宜兰这边的话，在比较接近傍晚的时候，可能会开始侦测到12到13级的强阵风。甚至到了今天入夜，我们不排除在台风中心的登陆点附近有机会出现13级到14级的强阵风啊，这是非常强的风速，请大家要特别留意。不过，虽然台风的路径目前看起来是往宜兰的机会比较高，但是我们不排除台风在接近台湾的过程当中，可能会有一些南北摆荡的状况，所以请大家要持续注意这个台风它未来的动态，去追踪整个台风中心附近强风可能会影响到的区域。而这个台风另外一个比较大的影响是针对雨量的部分哦。我们先从在整个降雨的趋势图上面可以看到，今天台湾这边开始受到外围环流影响，迎风面主要是偏向于东北风，所以是北部跟东半部的降雨是逐渐的增加。目前我们在太平山的累积雨量，从昨天到今天已经超过200毫米。我们预计这样子的雨势在今天会持续，而且会越来越大。而到了下半天，包括像中部跟南部的雨量也会逐步的增强。那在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台风中心通过的时候，预计是台湾本岛风雨最大的时候。我们预计其实包括在整个西半部，尤其是中南部的山区，雨势上预计会非常可观。我们目前已经针对了包括台中以南的山区，有发布到豪雨特报，可能会达到超大豪雨的等级。宜兰的山区也可能会来到超大豪雨的等级啊。那这样子比较明显可观的降雨或风雨会一路持续到25号的白天，然后一直要到26号台风远离之后，风雨才会逐步的趋缓，但是水汽还是相当的多，因此中部跟南部在26号还是持续有局部性的大雨甚至是豪雨发生，整体的降雨来说会是非常可观的。而除了风和雨的影响之外，今天在台风靠近的过程当中，因为台东是属于背风面，所以在今天下午甚至到入夜，反而会有焚风的高温的出现了。那从温度分布图上，我们可以看到，主要高温的区域是在包括花莲到台东，尤其是在台东这个位置，可能会有局部36度的高温，而且可能是从下午一直持续到入夜这一段时间都会有36度的高温。另外，包括在金门温度也是比较高，我们是有发布高温资讯的状况。所以最后我们做一点整理哦，在这一段时间，今天跟明天是台风影响我们最剧烈的时候，特别留意强风以及剧烈的豪雨的出现哦。那今天白天的话，北部跟东半部风雨已经蛮大的了。
那在中南部澎湖风雨也会逐渐的转强，一直到今天晚上、明天清晨中心通过台湾的时候，预料会是台湾跟澎湖风雨最剧烈、最明显的时候。而到了明天，在西半部的风雨还是会持续的，而且雨势还是蛮大。那随着台风逐渐接近华南，包括金门、马祖，可能在25、26号清晨都还是要留意整个台风的影响。所以提醒大家，目前开始是台风影响最剧烈的时候，请大家做好防海准备，提高警觉。并且要多注意台风的警报资讯。过去这一段时间的话，其实台风的就是整体的结构是有明显的增强所以目前我们可以从云图上看到，在台风的中心附近已经环绕出一个台风眼的趋势了。那这代表它目前是一个算是一个就是强度算是一定强度以上的台风。那接下来就是要特别要注意的是，中心附近算是台风眼墙，也就是风雨最大的地方。那这个区域可能会在今天的入夜之后，一直到深夜这一段时间，会往东部海岸靠近。那特别要留意它周遭的风雨对于登陆点附近的威胁。卫星云图上面可以看到，台风在这个位置，其实在台风的南侧这个地方，从菲律宾甚至一路延伸到南海，它是一个非常旺盛的低压带的区域，当中有非常多的热带的深对流的云系正在发展。那随着台风北上的过程当中，因为这个大低压带其实也是跟着一起被牵引的北上，所以就变成说台风通过的时候，低压带输送的非常大量水汽也是跟着往台湾这边输送过来，所以因此导致了尤其我们西半部比较明显的降雨，这个确实是这次台风我们一定要特别注意的地方。感谢大家辛苦了哈。那我刚落地，那还好抢在这个凯米台风那暴风圈要接触台湾之前，那抵达台湾。那在这个台风可能会影响到台中市，那进入台中市之前呢，那希望跟市民同在啊，那我们一起来守护家园。那我在前天出去的时候，那当时出去前几个小时还召开了这个预备会议。那当时的这个气象显示说，这个台风呢是往北走，可能会影响到北部地区、东部地区等等之类。那没有想到我在空中的这10几个小时，那这个气候变化的很快很快，凯米台风迅速长大长胖，而且增强，而且它的路线是往南压那所以呢是在昨天下午，台湾昨天下午的时间，那我们收到中央气象局的资料，显示说台中有可能会进入暴风圈。所以当我一下飞机看到这个资料以后，那于是立刻召开一个紧急会议。那这个紧急会议我就决定说，在不影响我们这个拜访美国的情况之下，由团员由黄副市长领队，那留在美国继续拜访以外呢，我立刻订机票赶回台湾。那还好有订到机票，所以我其实在美国没有几个小时，但是呢就是希望抢在台风之前能够落地在关键的时刻跟我们市民家人同在。那这个台风呢，从刚才我一下来的时候，那谢谢我们的这个郑副市长，还有我们的孙局长，消防局孙局长有跟我一路上做了一些简报。那这个台风呢，目前看起来比较具体的数据是的确会进入台中，进入中部地区那所以我现在要赶回台中我们还要再加强相关的准备工作。谢谢。